国家语言发展会议分区论坛拢总11场，包括台语、客语、手语等等，拢已经结束。正式大会伫这个拜六礼拜要举办，首一进前论坛各种意见要来综合讨论，自国家语言发展法施行以来，国家语言的发展状况。为着要让台语、客语等等的国家语言通发展发展，文化部主办的国家语言发展会议11场的分区论坛拢已经结束。过来10月26、27要伫咧屏东召开正式大会。台语劳协会呼吁文化部语言要发展，除了爱培养语言意识，嘛要有环境甲优盘。已经有足侪台语家庭用家己的力量请养一群台语囡仔出来，但是这个囡仔你要学校了后，因颠倒无法度有。就是受到应该爱受到的教育，因为客语、原住民语拢原住民因拢有啊嘛，但是到即马拢阁无，就是一个以台语为主体的学校。另外，行政院会6月有通过文化部国家语言研究发展中心设定条例草案，要用来负责国家语言整体的研究保存和政策建议等等。有学者就指出，若照政府的用意，台语的相关事务有关系分散在文化部各部门，安尼也是无一个专职的行政单位。伊是语言调查，伊是培养人才，伊是做语料库的话，目前看起来也是真欠这个台语文的委员会啊吼。会使期待就是讲，毋是讲为草根来做，即个若是国家会使来，嘛是成立即款的即个单位。至少即3个单位，伊是每一个单位拢有的时阵，较有法度讲咱合作来做伙做啥物款的工课。台语劳协会和成大教授陈丽君拢呼吁政府，一个语言要发展要发展，长期来讲有真侪代志爱做，希望会当像客委会、原民会成立发展台语的平行部会。因嘛毋望讲，在议法会议顶悬的这些建议，拢通正做未来政策的参考。记者卢尚如、曾俊尧台北报道。